推动该地本国家山拿就落去，系为才会派100到650公尺之间嘅热带季风林，就丰富嘅森林、鸟类还有昆虫之间。林业保育署推动分树，头一摆老下个时间进入业者，联名开发山拿主题嘅香氛，10年嘅进入，希望同嚟見下去探訪山拿地度嘅氣味體驗。頭10年嘅目標普及腳出來精油，滴滴嗰啲度，批高後個就自家喜歡增加感受，記錄下來就變咗屬於自家香味。炒的是比較偏葉跟果的部分，所以整個的氣味跟大自然的味道很接近。林保署推動分數啦，經營業者合作，用資本國家生態遊樂起度嘅10年內，規條嘅分配腳出，要講下花香、香草味嘅葉香，然甜美嘅果子香嘅3種精油。本民眾持有嘅6分盒，也係國內第一個國家生態遊樂園企業香氛嘅試片。個花、葉嘅、果嘅，攏做地用，加個氣味嘛，無相關，3種東西嘛結合在邊，再多兩邊的，形成了該高中低個該搭配，提供的精油媒材調出自己的資本記憶。那我也希望說，這樣的一個記憶能夠變成是大家對於資本國家森林遊樂區的一個印象連結。林保署推動分數也上愛陸續有推出四季特色的主題精油，提供整合人氣度的生態塗立，然後調香體驗發燙的油茶，本然下香酥、清香、皮香的生拿療癒的禮盒。他係新聞陳明，同唔同？